娱乐消话题，今天呢要来跟大家聊聊的主题就是话题度超高的狗血韩剧哦，剧情设定其实都在比夸张的，像是由张娜拉还有崔振赫跟申成露主演的这一部《皇后的品格》啊，剧情是那种不按牌理出牌，网友啊就是有大讨论的就是他这一段英雄救美失败，然后还装没事的表情包。所以呢，就在大家想说好，这应该就是一部纯狗血爱情剧的时候啊，就广大的网友他们又开始脑补喽。이제내옆에는정말너뿐이야저편。这根本是在拍王的男人吧？那为什么这一部戏它的讨论度会很高呢？其实是因为它光是小三这个角色的设定，就不管剧情，它已经会让人就是一肚子火了。네남편은성폭행범，나는피해자。但是更过分的是接下来这一段，당신남편이랑나랑무슨짓을했을지。我真的觉得如果他敢在我面前这样，我可能会泼他。接下来要跟大家介绍的这一部啊，他同样跟上一部都有上流两个字。本门徒내아들아1등한거질투나서그딴더티플레이하는날은我当下看到这一 part 的时候，我真的是整个大起鸡皮疙瘩，因为我觉得狗血的片段必须要就是一定要出现，除了小三以外，还有一个成分就是你的孩子不是你的孩子，你的爸爸不是你的爸爸，你的谁都不是你想象中的谁，这样。最后一部要介绍的呢，就是我也非常的期待，因为我本人也非常的喜欢这部剧的题材。这个角色真的是我在里面最喜欢的角色，就是我接下来要讲的这个，就是在剧中啊饰演就是私人补习班的那个老师金珠英，就是你们怎么想都不会想到他其实是整起就是杀人事件的一个幕后的主导者哦。而且就是其实除了狗血的剧情就是引发了很多人的讨论之外啊，其实还有很多很多的经典台词就是成为了大家争相模仿的对象。다감수하시겠다는뜻이냐고물었습니다어머니火到什么程度呢？就是火到连我们的太妍都有模仿他哦。아시겠습니까어머님저를전적으로믿으셔야합니다。哎，我没有看这个片段，我都不知道太妍她的演技是这么好哎。而且就是你们看，连太妍她这种 A 咖明星都来模仿了，所以就是你们可以想象得到说，这部剧它的渲染力其实是真的非常的强烈。